此树是我栽，要想从此过，留下买路财。哪里来的小贼？知道世上坐的是什么人吗？我管他是何人，我是未来的太子妃，赶紧把钱交出来。太子妃？胡扯！嫌命太长了吧？哪来的野丫头？好大的胆子！野丫头，林大人可要看清楚，这可不是什么野丫头，这是未来的太子妃。这位小祖宗现在闹的是哪一出？也罢，这样的钱财归诸位所有，请御下饶命。我们这是为何？哎呀，还不快跪下，给你下清点钱财。堂堂朝廷重臣，居然这么没志气。要不是有太子在，老夫会收拾你才怪。清源，还得是你。那哪？还跪着干什么呀？赶紧去拿钱啊！我这就去拿。